这是我养的第一只猫咪，是去年的8月份，也就是2002年的8月份带过来养的。那时候还是一只小奶猫，现在已经当妈妈了。也有一只小崽崽，又是好久没给它们洗澡了。上次都发现有那个跳蚤了，所以今天挨个洗，洗了以后再给它们喷药。每次跟他们洗澡都超级的累，个个都不愿意洗澡，每次都是这样子，硬是一个个拉过来沾一下水，然后马马虎虎洗一下。我养的这些狗狗呢，每次给它们洗了以后都直接给它擦干就可以了，一会儿它就自然干了。另外这一只就是原本的那个崽崽小咪，原本是3只猫咪的，最后剩下1只了，所以这一只呢就留着自己养起来。但这只小猫咪呢，不像原本那样子粘人。记得原本刚来的时候呢，每次一叫它名字，它就喵喵喵的回应，非常的粘人。而这一只呢就不一样了，每次过去摸它，它就跑掉了，好像野猫一样。这会儿轮到西西先洗了，西西呢也是养了好多年了，目前为止也应该是有8岁的了。当时呢也是别人养了一段时间，然后就是要去上班，见我喜欢小狗呢就给我养，然后一养呢就养了好多年了。现在在我这里应该都是有5年了，4、5年了。也是超级不爱洗澡，每次一听到我说洗澡了，然后就赶紧找个地方躲起来了，每次都要去把它揪出来。这个就是西西了。马马虎虎洗一下呢，好过没洗。洗了以后呢，它就又去那个地上蹭了，去把那个水蹭干。每次都是这样子。这会儿呢，这个是猴儿。这个猴儿虽然它是不是什么品种的狗狗哈，但是呢我是非常喜欢它的，因为我觉得它是一个非常非常忠诚的一只狗狗。不知道用什么言语来表达用什么词来表达哈，反正就是那种感觉它特别特别尽职哈，喜欢去找那些小东西啊，比如说老鼠啊，还有壁虎啊，还有其他的那个虫子什么的哈。上次那个蛇，那条很大一条的那个蛇哈，去年看到的，也是猴儿先发现的，不然我都不知道，我还在那个地方愣了很久。也是运气好。反正生活当中很多事情也可以说猴儿是一个爱管闲事的狗狗。反正也是比较勤快，总喜欢去找老鼠啊，去找那个壁虎啊那些。总之呢，猴儿是一只非常非常聪明的狗狗。另外这一个呢是西西去年生的崽崽，自己留下了一个，给它取名叫团团。这个团团呢不是很粘人，但是它非常喜欢猴儿。每次猴儿去到哪儿呢，它都会跟在后面，屁颠屁颠的跑在后面。这几只狗狗呢，我最喜欢的还是猴儿。觉得猴儿呢虽然在外面比较嚼哈，但是呢它对主人呢是非常忠心的。好了，这几只狗狗呢，您最喜欢哪一只呢？